准备好了。杜成荣坚持要派人跟着夏子玉，保证他不会半路逃走，这对我们来说也算是件好事。杜成荣可能会想，如果你这边失败了，他就用自己的方法解决夏子玉了，他咽不下这口气，不会让夏子玉好过的。你觉得对于夏子玉来说，被杜成荣处置和被我处置，哪个更惨？如果落到杜成荣手里，他可能会被扔回城寨；如果落到你手里，他就要面对过去的自己。我就是要他面对他逃避的一切。嗨，出去玩啊？那早点回来啊。我难得在乡下买了土鸡。行，那我们尽量早点回来。好，把你妈也叫回来，她煲的汤好喝。好，那我们走啦。好，走了，奶奶。拜拜，玉奶奶。你永远都赢不了我。李宇小姐，请。喂，妈，一会儿葛健去接你，去于奶奶家，然后珍珠也会过去，她想跟你聊聊露娜的事儿。行，晚上我想喝你煲的汤，在家等我好不好？好。再见。小兰电话啊，他说想喝鸡汤，让我去于奶奶家给他做。啊，他这么安排了，你就听他的呗。那你下班之后过来找我吗？行，可以吗？太可以了。走啊！告别仪式啊。出门不能和陌生人说话，谁给的糖也不能吃，是这意思吗？好了，晚上见。晚上见。杜兆基被抓了，夏子玉一个人来省城，你不怕他有帮手？我不知道，在港岛，想接近杜成荣的女人不少。夏子玉能成功，说明她还是有几分手段和聪明的。杜兆基被抓，他那条线上落魄的人不少，不知道会不会有人穷途末路，想要跟夏子玉一起拼一把。没有，谢谢，没有，谢谢。谢谢，给口饭吃，没有手，给口饭吃。子玉考上大学了，闺女考上大学了。这可是咱村第一个大学生。给口饭吃，谢谢啊，错，你先知道我们的。
我给你钱，你自己去买行吗？就在那里，你帮我买。行，那你在这儿等着，我去给你买啊。烤红薯，又香又甜的烤红薯，烤红薯了，又香又甜的烤红薯。子玉啊，这是真的哈，妈真替你高兴，为你骄傲。烤红薯，又香又甜的烤红薯，烤红薯，来烤红薯吧。现在才刚刚开始，夏子玉。子玉，是你吗？子玉，我听说你在港岛。薇薇小姐，这就是237号保险柜。那我先去外面，有什么事儿随时叫我。谢谢。建华，这就是咱们大河村今年的稻田，长得还不错。看起来今年这收成应该会不错。嗯，对，颗粒还挺饱满的。哎，子玉，那个不是咱们村新来的农机员王建华吗？还是应该分层，不同的层、不同的阶段都不一样。到底是城里人，来了这么久，还是跟咱们村里不太一样。哦，你们好啊！这大太阳的，辛苦了。不辛苦，不辛苦。建华，咱们上那边看看。哎，好。还有每年这个季节也很重要，就是他啥时候回城啊？谁知道呢？说不定在那待久了，不想走了，觉得媳妇留下也挺好。是谁呀？是你啊？人家城里人眼光可高着呢，看不上咱们村里怎么样？那不一定。走，干活干活。建华哥，小兰，你怎么？子玉，你有什么事吗？这是写给小兰的情书。啊，不是。子玉，你刚刚说有什么事儿吗？建华哥，其实我一直都很喜欢你。
我说的都是真话，我喜欢你已经很久了。夏子玉是个特别骄傲的人，靠着小聪明独占夏老太的宠爱。他理所当然地认为，所有最好的一切都应该是他的。可是他没想到，那个没被他放在眼里、看起来没心没肺的夏小兰，竟然能先他一步得到王建华的爱。夏子玉当然也喜欢王建华，但在看到这封情书的那一刻，他更想得到的是抢走王建华的快感。果然是你，谁都不许走！小兰，去死吧！小兰，妈，走。小兰，你以为你又赢了是吗？我知道你想让我去坐牢，可是你有证据吗？我现在是微微，我早就不是什么夏子玉了。夏子玉，太天真了吧？夏俊吧，俊吧，她不是你姐，她是薇薇，给我。薇薇就是我姐，就是夏子玉。姐，我们来的警察已经来了。夏子玉，你往哪儿走？夏小兰。等这一切都不如你意的时候，你还能记得你是谁吗？我能。做事不要太绝，做人留一线。以后我们不会再见了，堂姐。带走。都结束了，我们也走吧。是啊，你猜为什么？分享快乐。差不多吧，虽然很多事情我都不记得了，但是我能感觉到，来这里之前的夏小兰和在大河村的夏小兰过得都不快乐。但是现在的我，有爱情、亲情、友情、事业，我非常的幸福，非常的满足。我也想要把这种情绪分享给其他人，也许这就是我来这里一趟的意义吧。而游乐场呢，是一个充满快乐的地方，这是我现在
能想到最好的办法。虽然我已经不太记得后来的圣城是什么样，但我猜一定比现在更美吧。你看那个，像不像是命运的齿轮？现在应该有很多人在那里等待倒计时，迎接新年吧。你怎么了，小兰？小兰，周成，对不起，我的时间可能要停在这儿。是否你那里春色正朦胧，颠倒了时间，四季也交错，命运想让你我沉默。时空那么吝啬，连回忆也是，可我依然还记得相爱的承诺，请用力呼唤我，让满天星河都闪烁，请用力回应我，到海角天涯也不休。风浪再汹涌，我绝不退缩，很想有你那港口，我们会重逢。这个时空没有原本的我，那个时空也不会有现在的你。我会有办法，一定能找到你。可是你没有见过那个世界的我，你怎么能知道那是不是我？我只要见到你，我就能认出你，就像我们第一次见面一样。那到时候见到我，你就大声喊我的名字，这样我就知道你是谁。小兰，可我依然还记得相爱的承诺，请用力呼唤我，让满天星河都闪烁。请用力回应我，到海角天涯也你要记得我们的约定啊！风浪再汹涌，我绝不退缩，很想有你那港口，我们会重逢。相信我们彼此呼唤，能冲破苍穹，难道无尽天地也温柔，再相拥，再周成，在我来到这里之前，我敢做的梦很小，即
仅仅是活下去就已经精疲力尽了，而现在我想要成为厉害的建筑师，盖很多很多漂亮的建筑，当然也包括我们自己的家。一起的永久。我越来越敢痛快生活，越来越敢期待未来。不仅仅有重获一次的机会，更因为从前那些无人倾诉的话，无人支持的梦，无人看懂的苦闷和脆弱，都被你轻轻接住。周成，谢谢你的出现，谢谢你的帮助，谢谢你的爱。这些爱治愈了原来懦弱的我，让我成为了现在的夏小兰。我相信，无论未来我在哪里，你给我的这些爱都会永远陪伴着我。也请你相信，即便有一天我们走散，我也会像你呼唤我一样，努力回应你。你知道签合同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最重要的是要先去考察跟你签合同的这个单位靠不靠谱，其次才是核准合同文本条款。这次跟我们签约的是政府，所以不会玩一些文字游戏挖陷阱。合同。这个合同被人篡改过，都是按照我们之前确定好的格式打印的，不会有问题的。自己看了你签的合同，看看连带责任条款怎么写的。大哥，这外边还一屋子人等着回去过周末呢，这合同签不完，我不走吧，他们也不好走。要不咱……贾总还真的是非常替员工着想。你能不能好好想一想，你到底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你想过什么样的人生？你能不能把脑子放清醒一点？王总，陈总，怎么是你啊？我有话要说。进来吧。陈总，这些证据已经足以证明我的清白，以及王总王天林的职务侵占。上次我已经说过，不会再追究你，你完全可以放下这些，换个新工作，重新开始。你为什么还要坚持把王天林挖出来？这对你恐怕不仅没什么好处，还会被那些利益相关的人报复。陈总，我曾经是一个胆小怕事，因为害怕失去，所以做什么都瞻前顾后、谨小慎微的人。可
是前几天，我做了一场梦，在梦里，我成了另外一个人，一个可以尽情享受生活、肆意释放自己情绪的人。在梦里，我得到了很多，我也失去了很多。后来梦醒了，一切都没有了。可我不认为那是假的。这场梦给了我勇气，所以我打算以后要勇敢的生活，勇敢的接受，勇敢的拒绝，勇敢的面对命运和一切未知的安排。小兰，证据和材料我们都已经交上去了，我相信法律会给你个公平的答复。坐我的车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谢谢陈总，我想一个人走走。也好。怎么可能呢？那样的事不会再有了。小兰，也许世间的一切都藏在宿命里面，写好开篇和终点。小兰，最初邂逅的我只要见到你，就能立马认出你，就像我们第一次见面一样。那到时候见到我，你就大声喊我的名字，这样我就知道你是谁。你好，夏小兰。时空转动，我依然情有独钟，穿越人海暗潮汹。